麻省沃賓地區法院星期一發生一宗襲擊事件，一名男子進入法院之後，使用胡椒噴霧攻擊多名嘅人員，隨後被警方逮捕。據檢察官辦公室嘅聲明，28歲嘅 Nicholas Ekeberg 嚟自 Yarmouth Port， 當時穿戴防毒面具同戰術裝備，攜帶多個胡椒噴霧罐同煙霧罐。監控畫面顯示 ，Ekeberg 進入法院之後，向多名法院官員、一名警察同一名助理檢察官噴灑胡椒噴霧，並對多人進行拳打同埋推搡。事件導致 Ekeberg、一名警察同2名法院官員被送往醫院治療，所幸均已出院。Ekeberg 已經被控6項使用危險武器進行攻擊罪同埋其他多項指控，佢嘅保釋已被撤銷，並且將會接受心理健康評估，預計喺5月2號再次出庭。天下衛視記者編輯報道。